书中自有黄金屋，透过知识堂开拓你知识的海洋啦。Hello， 大家好，我是叶书人阿恒，今天为大家介绍的书是《晓猫》。《晓猫》不单止是一本书，更加是一个关于爱、陪伴和成长的故事。作者日林是澳门的作家，这本书讲述作者在机缘巧合之下领养了一只小猫。他一开始对猫是没有好感的，但是之后就慢慢转为好奇，最后就喜欢了猫咪了。猫咪也都成为了他们家里面的开心果。这本书分享了很多养猫的心得和感悟，包括是怎样去选择一些合适的猫用品，怎样去进行猫咪的日常照顾，同埋點樣去同貓咪建立一個互信嘅關係？呢啲貼心嘅建議對於新手養貓者嚟講係特別有用，令大家明白點樣去更好咁照顧你哋嘅毛孩子。除此之外，作者仲將貓咪同家人生活嘅趣事用一啲好得意嘅文字風格去記錄咗落嚟，相信愛貓之人睇完之後係會好有感覺。其實我自己本人都係有養貓嘅，睇到作者話佢自己好中意貓傻更更咁嘅樣，我係好認同。畢竟貓咪係貓奴心入邊嘅寶貝，我是覺得每一個養貓的人都可以去看《曉貓》這本書。雖然它不是一個專業的養貓指南，但它是一個主人和貓咪之間深厚情感的真實描繪。作者日林以獨特的筆觸和幽默風趣的語言風格，將自己和貓咪之間的點點滴滴和讀者分享，帶領大家進入一個充滿愛和温馨的貓咪世界。